来福啊，福宝，米拉，还没一个搭理我的呢。6点多，你吃完饭歇一会儿，完了再出去呗，行不行？这昨天外边下雪了，这可是知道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行了，别坐地了，快下来吧，快下来吧，下来吧，我领你出去，走吧。回去吧，米拉，我冷了。玩多半天了，哎呦我的妈！你咋这么抗冻呢？你这皮毛一体真不白长啊！我冷了，米拉，待会儿再出来呗。哎呀妈呀，这可咋整？